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8月7日。今天看到海外的万维网转发了一篇文章啊，这篇文章是《自由时报》发表的，其中讲到了"一带一路"啊。我们知道，习近平是2012年上台以来哈、到现在为止，由他决策的重大的事件，没有一件是获得成功的啊。前几天已经讲过了，雄安新区啊，千年大计牛皮吹破。现在雄安新区已经归这个河北省领导的下辖的一个地级市了。你想过去在雄安区去任职那些领导干部，一下降了多少级啊？我估计非常有意见啊。同时，在周边地区啊，购买房产啊和这个地皮准备升值赚钱的人也是大跌眼镜，可能有些人也赔了钱了啊。因为雄安新区刚开始吹牛皮的时候，周边那些房产高得不得了啊，都限制这个购买这个物业，这个甚至那些楼花你都买不到啊。现在我估计一落千丈，但是官媒不会再宣传了啊，反正是肯定是雄安新区这个泡沫吹破了。那么再就是在河南省啊，习近平重用的嫡系楼阳生啊和徐立毅。这个针对这个一起极端天气啊，以及这个暴雨啊，再加上泄洪等等，就造成了这个突发事件啊，人员伤亡特别严重，还有这个疫情现在的反弹哈、在河南那非常的麻烦。那么孙春兰为什么要到河南去？和这有关系啊？那么这是习近平的这个重大的这个用人的失败啊，和这个政策的失败啊，现在又来了新的，就"一带一路"也毁掉了啊。今天这个，《自由时报》报道这篇文章，说是中共自己披露的，就是搁置了1600亿的美元的投资啊。那么这篇文章讲啊，随着绿色能源的兴起啊，许多欧美银行陆续喊停高碳排放产业的融资啊。以前有很多产业它融资，你得需要在国际上融资，对不对？那么现在不行了哈，在绿色能源兴起下，中共的"一带一路"倡议当中的许多投资项目也跟着崩盘了。那么这个是根据清华大学啊国际绿色金融研究所近日发布的研究报告啊，显示呢，2021年上半年，中国再也没有为这个任何"一带一路"煤炭项目提供融资或者投资。"一带一路"也是习近平亲自搞的，是吧？什么人类命运共同体，搞成了人类病毒共同体了。"一带一路"哈，海上丝绸之路就成了也是牛皮啊。这个现在已经发生变化，说不仅如此，自2014年以来，透过"一带一路"所提供的1600亿美元的燃煤电厂的投资啊，已经有一半以上被取消和搁置了，也就烂尾了，根本没有钱去进行建设啊。随着反煤炭运动和国际压力加剧啊，欧美贷款机构因碳排放的问题啊，大都不再为新建的火力发电厂提供融资了，以致亚洲的金融机构为越南、孟加拉等国的新煤炭项目提供了大部分的资金呢。他说呢，近几个月以来，日本啊、韩国的大多数的主要的金融机构，以及中国的一些主要金融机构都声称，随着政府越来越将海外煤炭项目视为风险投资了，将计划停止或者放缓对高碳排放的境外投资项目提供资金。就以前这些项目可以提供，现在不行了，现在开始停止啊。这个中国国内的媒体报道啊，自然资源保护协会和清华大学国际金融研究院金融与发展研究中心，近些天来发布了就是煤控研究项目的最新报告，也就是强化金融机构在"一带一路"投资中的气候风险的管理，显示啊，这个中国在2021年上半年，没有为任何"一带一路"煤炭项目提供融资或者投资。但是你看现在官媒的宣传哈、对习近平这个"一带一路"在遮掩，其实已经失败，他不承认哈、还在吹捧，但是已经吹捧的力度和过去明显不同了，而且没有具体内容啊。尤其是可以关注这一点，就是在2021年的上半年，有没有为"一带一路"煤炭项目提供融资的信息，
和投资的这个报道啊，看来是没有。那么，该研究中心在6月份，但另一项研究中还显示，自2014年以来啊，这个"一带一路"倡议宣布提供1600亿美元的资金支持的燃煤电厂，投资项目当中啊，有一半以上已被取消和搁置，那就等于大部分呢，停止投资、停止这个贷款了哈。那还有一部分在运作，因为什么？习近平不愿意承认失败呀、他承认失败以后，你看他这个所谓的这个这个施政这些方针政策还剩下什么了？是不是啊？一带一路没有了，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变成病毒共同体了，千年大计也吹破了，是不是啊？用人也是自将新军，这些人都草包，是吧？你包括陈敏尔在这个贵州啊，搞这个所谓脱贫攻坚，其实也是假的，因为在他这个任期上曾经发生了3个留守儿童是吧？一家3个小孩，留守儿童这个自杀事件呢，因为贫穷啊，父亲在外边打工，母亲不知去向。这是计力战术啊，统治下发生的就是，4个小孩在垃圾箱冻死之后又一起案件啊。此外还有这个独山县这个400亿的贷款啊，还不上啊，搞了很多烂尾工程。你看他这个，虽然他习近平非常重用他，把他提拔为重庆市委书记了，他在贵州留下一大堆啊这个烂摊子。这个县委书记潘志立被抓起来了啊，现在没追究其他领导责任。到了重庆以后，又假借什么这个，清除波旁余毒啊，实际上安排自己的人马，同样搞文化大革命、阶级斗争这一套，继续打击民营企业家、抢夺财产啊，搞内斗啊。这个完全是一种政权斗笠啊！你可见他用这些人基本上是失败哈、你说此外有什么经济方面，现在就涉及到。一带一路哈，它的宏伟规划呀。那么这篇文章讲到说，此外，中国环保部和商务部啊，7月中旬也发布了国际投资指南，要求企业在投资评估当中纳入气候因素，如减少碳排放，甚至建议中国一些最大的海外银行不要投资给煤炭。以前中国就一带一路就是什么，其实就贷款给这些一带一路沿线的国家呀，然后做出一个条件来。我贷款给你，你买我的产品啊，你的工程要给我做，我派我的劳动力，因为中国的劳动力便宜，他带一些人到海外去这个做一些工程项目的时候，可以日夜兼程啊，以最低的成本往前推进啊，统治通过这种方式啊，劳务输出的方式啊，资本输出的方法来绑架人家，如果人家还不上啊，他就把人家基础设施就拿进来啊，抵押。控制人家的啊，那么现在看来这个已经完蛋了哈。说知情人士透露，气候研究人员对习近平解释，你看这些人是怎么给习近平解释？他说，中国支持的海外燃煤电厂或投资项目可能会在投资成本或融资收回之前关闭或取消呀，还会使中共协助投资燃煤电厂的国家面临声誉受损的风险。那肯定得和他交代一下，因为他这个事儿。他这个人就是事无巨细都想自己控制，又没有什么本事，低能嘛，又霸道，所以你必须得和他解释。但是这篇文章就写到这个程度就为止，就没有讲到什么这种解释能起什么作用，他是否认同。但是你看目前就是一半啊以上的这个项目被取消，也就这个1600亿啊支持这个燃煤电厂的投资项目，你就可以看出他不同意也得同意，对不对？因为你现在没有钱了，是吧？你经济上已经捉襟见肘了。我估计国务院总理李克强肯定是非常火大啊，但没有办法，习近平给中共这个内政外交搞得是一塌糊涂啊，"一带一路"是其中的一个典型哈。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这个小单元就结束了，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谢谢，再见。